今天我们来修复捷豹 Z2 的空气减震，发现减震漏气，并且有堆积缓冲胶碎末的情况。继续把减震拆开，发现缓冲胶也已经老化，随后更换易损件，安装全新的配件。接着使用捷豹的专用模具，将配件扣压回去。看到这里，不妨给我们的师傅点个小红心，支持一下。扣压完成之后，仔细检查细节，然后按照原厂方式装回。最后重新打气测试，完成修复。